今天我们来到了新山坡底最大间且最多按摩姐姐的按摩院。这家按摩院在新山一直以来都备受欢迎，它就位于彩虹花园的 JB Thai Spa。JB Thai Spa 的装修风格以泰式装饰为主，墙上挂着很多泰国的艺术装饰，每个装饰元素都是老板亲自精心操办，非常用心。这里提供多种令人身心放松的按摩服务，这里的按摩师拥有多年的按摩经验，通过专业熟练的按摩技术，轻柔而有力的按摩脚底，舒缓脚部疲劳，促进腿部的血液循环。而泰式按摩源自泰国的传统按摩，按摩师会使用自己的手、手肘、膝盖和脚掌，以一系列流畅而有力的动作来按摩和拉伸身体的不同部位，以帮助疏解肌肉紧张。精油按摩综合了按摩和精油的疗法，旨在提供身体和心灵的全面放松，使用各种按摩技巧来按摩身体的不同部位，能够促进身体的放松，减轻压力和促进情绪平衡。完成精油按摩后，我们选择做个刮痧，按摩师使用刮板刮动皮肤，以促进血液循环、淋巴排毒和舒缓肌肉紧张。这里除了提供多种按摩服务，还有专门的消防供应 SPA 和桑拿选项，你可以在这个私密的环境中尽情享受 SPA 护理、桑拿疗程以及按摩服务。 JB Thai SPA 的按摩师经验丰富，营业至今已有超过十年，规模越做越大，招牌上显示了七个不同国家语言的招牌，并拥有自己的一支小车队，专门接送来自新加坡或国外的朋友们。还在等什么？赶快约上你的亲朋好友来到彩虹花园的 JB Thai SPA 享受吧。